汪小菲和大 S 结婚6年，育有1对儿女。他经常晒出和女儿小月儿的出游照，是出了名的女儿傻瓜。日前他难得分享和1岁爱子的单独合照，引起网友们的热烈回应。汪小菲以往比较少晒出和儿子的合照，让不少粉丝常常大呼希望看到父子同框。近日他晒出和宝贝儿子的合照，并写道，带弟弟出来联络一下感情。照片中他戴着墨镜，紧紧抱住儿子，脸上挂着微笑，忙碌工作之余也不忘享受天伦之乐。宝贝儿子则是一脸呆萌，网友看了纷纷开玩笑说，终于又看见弟弟了，这可能是迫于舆论压力发的，因为比你帅多了，所以以前都不晒。也有不少留言直夸儿子可爱帅气，看来长大后颜值不低。